有的人并不是说你对他好了，他就会对你好的，就像文章中这个男人一样，虽然他的岳母对他很好，可是他却是这样对待岳母的，并不是提倡大家这么做，而是希望通过这个案例能够要多的人注意，不管是男人还是岳母，都一定要注意这个问题了。希望男人能够孝顺岳母，也希望岳母能够对自己负责，只有互相做好了才会越来越好的。一旦有一个人做得不好，后果不堪设想的，就会出现文章中这样的悲剧的。到底怎么一回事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59岁大妈哭诉，跟女婿养老半年后，我才知道女婿是养不熟的白眼狼。案例故事分享人，59岁的吴女士。我睡不着，已经晚上2点多了，我还是睡不着，我在那里转来转去都不知道该怎么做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突然听到了扑通的一声，怎么一回事？这么晚了，怎么会有扑通的声音呢？本来我就睡不着的，然后一下子就有了兴趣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？然后我就出来了。我来到客厅这里，我才知道那个声音是从我女儿的房间里面传出来的。这么晚了，怎么会有摔东西的声音啊？扑通的一声，不就是摔东西的声音吗？我来到了门口这里，然后又听到了摔东西的声音，又扑通的一声，好像什么东西烂了。我还想敲门的，就在我敲门的一瞬间，我听到了我女儿的声音，我听到我女儿哭着说，你还想我怎么样？那个人可是我的母亲，什么事情我都迁就你了，你怎么还要这样为难我的母亲？没有我的母亲就没有我，现在无论如何我都要替我母亲做主这个事情。我说了说，哪怕你要跟我离婚，我也不害怕，反正我不能够对不起我的母亲。啪的一声，我听到巨响，我听到了女婿的声音。女婿说，那你就不要怪我了，本来我不想动手打你的，是你逼我的，你要我怎么说你才能够明白我的用心呢？我要你的母亲回去还不是为了这个家庭好吗？怎么就不能够听我的？你母亲回去了，我就不会跟你闹了，你也知道你再跟我闹下去，对这个家庭来说没有什么好处的。难道你真的想拆散这个家庭吗？都不容易呀，怎么就不能够互相体谅？而且你是跟我过的，不是跟你母亲过得，更何况是你母亲还能够照顾自己，为什么就不能够让她回老家过，以后也能够照顾自己的？最多我就答应你，哪一天你母亲照顾不了自己了，实在不行了，到时候我就要你的母亲来这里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是我最后的让步了。你看看别人是怎么对待岳母的，有很多女婿都不管岳父岳母的，哪怕岳父岳母倒在自己面前或者说出事情了，那些女婿都不怎么管的，要不是因为自己老婆，女婿跟岳父岳母就没有一毛钱关系，就像我跟你的父母一样，要不是因为我娶了你，你觉得我跟你的父母有关系吗？现在我已经答应你了，哪一天你的父母不行了，我照顾他们给他们负责，你还想我怎么样？我也不想动手打你的，现在这个事情你必须要听我的，你要是再跟我闹下去，我们两个人只会闹到离婚的。而且这个事情我并不是第一次跟你说了，我跟你说过很多次的了，你怎么还没有选择好呢？难道你真的要跟我离婚吗？要是离婚了，你有什么好处呢？最起码你会失去一切，孩子没有母亲，那的结果是你想要的吗？要是不想的话，就认真思考一下我说的话吧。你母亲在我这里，第一打扰我们的生活，第二我的父母要来这里养老了，那也只能够让你的母亲回去了，你母亲回去了就不会打扰我们的生活了，然后我的父母也可以来这里养老了，事情就这样安排吧。我不想跟你闹，不想再动手打你了，而且现在已经很晚了，我想睡觉，很困，我明天还要上班。听到他们吵架的声音，我心都碎了，
我才知道我不应该再留在这里了。虽然我的女儿强烈地让我留下来，但是这个家庭并不是我女儿一个人说了算的。一个家庭都是夫妻之间互相商量解决问题的，并不是说其中一方是能够解决问题的。在这个事情上面，我女儿已经做了我女儿该做的事情的，只是这个事情我女儿做不了主，现在还在为我的去留苦苦挣扎，甚至还要跟丈夫离婚。看到女儿这样子，我也很难受。我明白了，我就不应该留在这里的，留在这里只会害了女儿的。虽然我的女儿还在为我的去留挣扎，还在为我的去留做努力的反抗，可是这样的反抗又有什么意义呢？我也知道为什么女士一定要让我回去，除了她的父母要来这里以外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我没有什么利用价值了，否则的话也不会这样对待我的。之前几个月还好好的，只是最近才这样对待我的，还不是因为我没有什么利用价值了吗？对于我女婿来说没有什么用了，所以才会这样对待我的。我还是回去吧，我再留在这里只会害了他们的，这也是我唯一还能够为我女儿做的。以后怎么样我不知道，以后的日子过一天算一天吧。我就不应该对女婿那么好，我就不应该来这里的。女婿终究是养不熟的狼，我对女婿那么好，没想到女婿却这样对待我，太难了。希望通过我的亲身经历，让所有的岳父岳母注意吧。女婿是养不熟的狼，你有能力对女婿好，还不如对你自己好一点，不然的话以后你也会像我一样的。当你没有利用价值之后，后悔的就是你。这个事情应该从三个月前说起吧。三个月前我的女婿让我过了养老了，我不想去的，我觉得我还能够照顾自己，为什么要去打扰他们的生活呢？所以我直接就拒绝了。我跟我的女婿说，我知道你是要钻三，还是算了吧，我就不去你们那里了，去你们那里就会打扰你们生活的。现在我一个人在老家这边挺好的，我能够照顾自己，而且在老家这边有熟悉的朋友，我们一起养老挺好的。去你那里以后人生路不熟的，啥子也做不了。更重要的是我不想去那里打扰你们的生活，我还是乖乖地留在老家那边吧。以后哪一天我过不下去了，没办法了，到时候再去你们那里吧，现在我就不去了。我知道你孝顺，但是我是真的不能够去。听到我这么说，女婿有点不开心了。女婿跟我说，你就跟我过去拿吧，你不跟我回去的话，等一下我无法跟老婆交代。我答应过老婆一定要把你接过来的，你就跟我过去吧好不好？来我们那里我们孝顺你好不好？你在老家这边我很担心你，万一出事情了怎么办？就在我身边了，我才能够安心一点。我是你的女婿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我必须要对你负责的。所以不管怎么样你都应该来我那里养老，你一个人在老家出事情了怎么办呢？没有你的话就没有我老婆，没有老婆的话就没有这个家庭，你就来我们那里吧好不好？我真的不想让你一个人在老家，我真的很害怕你出事情，而且我老婆说了一定要把你接过去的，否则不让我回家。难得你的女儿那么孝顺，你就不要为难我了好不好？跟我回去吧，还想不去的？但是他们这么说了，我还能怎么反抗呢？还能怎么拒绝呢？就这样子我去了孩子那里养老。刚刚开始的时候还好的，他们还带我出去吃饭，还给我买了很多好吃的。我的女婿跟我说，妈妈以后你就安心的在这里住下来吧，一切有我们，我们会对你好的，这里也是你的家，以后有什么事情你跟我说，千万不要跟我客气，不要跟我见外，否则的话就是没有把我当一家人。那时候我还天真的以为我的女婿会对我那么好的，知道那一天出事情了
我才知道女婿跟我说的那些话全部都是客套话。那一天，我的女婿要我去交一下电费，一共用了1000多块钱。我实在是不知道他们是怎么用着电费的，一个月用1000多块钱，然后还有1000多块钱的物业管理费啥子的，他们让我帮忙做事情，我肯定答应啊。我跟他们说，你把那些票据放在桌子那里，等一下我有空了，我就会交那些费用的。然后他们就出去了，我以为他们会给钱的，没想到他们只是留下了票据，根本就没有给钱。虽然这1-2千块钱算不了什么，但是我的钱也来之不易啊。如果一下子花完了，那我以后怎么办？那一天我花了接近3000块钱吧，一下子把我一个月退休金全部都花了，让我有点心疼，但是却没有办法，我也不好意思找他们要钱。开了这个头就没完没了的，从那时候开始，他们不断地要我花钱，有时候我的女儿会把钱给我了，但是没过多久，我的女婿又会把这笔钱要回去，我都不知道女婿怎么会如此的厚脸皮，有时候还会让我带孙子出去上课，其实他压根就没有报这一门课，要我带孙子去就是要我给钱。你们也知道现在那些补习班有多贵，随便报一个补习班，普普通通那一种都要2-3千块钱。如果是报那一些一对一的，可能需要好几千上万块钱都有可能。在这一方面我又用了很多钱，这些钱全部都是我用了养老的，现在却全部都拿出来花了。我没钱了以后怎么办？有钱的话我还可以回老家过，现在没钱了又该怎么办？就在我没钱的时候，我的女婿还想要我把老房子给卖掉。我的女婿跟我说，你看你来我们这里也有很长一段时间了吧，在我们这边住的也还好吧。然后我有一个老朋友，他的父亲想回老家养老，刚刚好住在我们那边的，他不想浪费钱盖房子了，然后就想找一个熟人买一套房子，刚刚好又看上了你的那一套房子，要不就把那一套房子卖给他吧，反正你以后都在我们这里住了，也不会回去那边住的，把房子卖出去了，我们还能够弄到一笔钱，以后我们的生活就更好了。如果说以后你要回去那边住，这房子怎么样也要留下来，可是以后你都是跟着我们一起过的，这房子也就没有什么用了，把房子卖了吧，也算是减轻我们的负担，反正房子以后都用不上的，房子卖了好不好？因为这个事情我跟女婿吵架了，到时候我选择原谅了，我没有妥协，虽然他各种为难我，但是我还是没有同意这个事情，因为我知道房子是老人之后的依靠，一旦没有房子了以后真的无路可走的，要是我以后没有房子了又该去哪里呢？他们现在就这样对待我了，我能怎么样？那天晚上我跟我的女儿说这个事情了，我跟我的女儿说，你要不要我把老房子卖掉这个事情你知不知道这个事情该怎么做？老房子要不要卖掉？我的意思就是不能够把老房子卖掉，老房子是我之后的依靠，如果你们非要把老房子卖掉可以，但是前提是一定要等我去世了才能够把房子卖掉，哪一天我离开这个世界的老房子对于我来说没有任何用的，到时候你们就可以把老房子卖掉了，但是只要我活着你们就不能够把老房子卖掉。听到我这么说，我女儿哭笑不得，我女儿说，这个事情你开玩笑吧，我丈夫没有跟我说这个事情啊，还有就是别说你不同意了，就连我也不同意，老房子是爸爸留给你的一个念想，更是你最后的依靠，我怎么可能会同意把老房子卖掉呢？这个事情我不同意的，我从小住在那个房子长大的，就算哪一天你去世的，我也不会把老房子卖掉的，这个事情你可以放心，有女儿的保证我就放弃了，然后我就回房间睡觉了。
那天晚上我又听到了他们吵架的声音，我知道他们吵架的原因，还不是为了那个老房子的事情吗？我的女儿不同意把老房子卖掉，然后我的女婿一定要把老房子卖掉，然后我就夹在中间了。其实我也不同意的，但是我却不想他们吵架，不想他们难过。第二天我不得不同意这个事情了，就算我不同意又能怎么样呢？同意了以后，我的女婿非常开心，反倒是我的女儿很难过。也因为这个事情我跟我的女儿吵架了，我也知道我的女儿这么说这么做也是为了我好，而我又能怎么样呢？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。当天晚上，也就是我睡不着的那天晚上，我又听到他们吵架了。原来我的女儿坚持不同意把老房子卖掉，如果非要这么做的话，大不了就离婚，然后我的女婿就逼迫我女儿同意了，要是再不同意的话，就要跟我的女儿离婚。我的女儿选择离婚，并且表示绝对不会同意的。最后我的女儿就想把我赶出去，说是因为打扰了他们生活，还有就是女婿的父母，也就是我的亲家过来养老。其实根本原因我是明白的，还不是因为我没有利用价值的吗？然后我跟我的女儿都不同意把老房子卖掉，然后我的女婿才会这样对待我的。之前我还对他们那么好，为了他们付出一切，现在却反过来这样对待我，太让我失望了。而且还因为这个事情动手打我的女儿，以后怎么办？要是我以后没有老房子了，到时候我的女儿又跟女婿离婚了，到时候我的女儿何去何从？所以我是绝对不能够把老房子卖掉的，并且我也不想再因为我让他们吵架了，我还是回去吧。晚上的时候我连夜逃跑，有能力对女婿好，还不如对自己好一点。老人一定要注意这个问题了，女婿是养不熟的狼，对女婿好还不如对自己好，明白了吗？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，什么好都不如自己好，只有自己好才是真的好。也确实如此啊，虽然说那个男的是你的女婿，也算是你的半个儿子吧，但是那个人终究不是你，你对他那么好又有什么用呢？我相信在现实生活上面有很多这样的案例吧，所以说老人还是对自己好一点吧，那是人终究是外人，哪怕是你的女婿也没必要对他们那么好的，对自己好一点吧，就对你自己好才是真的好，只有你对你自己负责，然后别人才会对你负责的。如果连你自己都不对你自己负责的话，那么还有谁会对你负责呢？不要觉得这样的事情是这样子，我想说的是这种事情发生在我们身上的概率还是很大的，一定要对自己负责啊，千万不要等到最后才知道要对自己负责，等到那个时候就晚了。你不对你自己负责的话，没有人会对你负责的，哪怕那个人是你女婿也不会对你负责的。难道你想出现文章中传的悲剧吗？如果不想的话，对自己负责吧。你们说，我做得对吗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同时也不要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关注我。